下面在第七段，作者又介绍了有关露营的其他一些情况。咱们来看第七段的第一句话。Whether the remarkable growth of organized camping means the eventual death of the more independent kind is hard to say. 前面这个黄颜色的当然是这个句子主语从句，用 whether 引导。然后呢 is hard to say 是谓语了，主系表结构吧。这个是否，我们看这个带下划线的部分是整个主语从句里面的主语，它比较长。就是有组织的露营的这种显著的增长，是否意味着这种更加独立类型的，当然还是露营了，它最终的消亡，这是很难说的事。迄今这个很它很还很难说究竟会不会这样，作者说我也不知道。那么下面第二句话接着看。Municipalities naturally want to secure the camper's site fees and other custom.Municipalities 就是市政当局，市政当局自然而然的他想得到这些露营者他们的露营费，能多赚点钱吗？以及其他的一些这购买活动。 Customer 不是顾客吗？ Custom 就是购买或惠顾这个意思啊。但 Custom 多做不可数名词来用。这里边我们有些词汇看一看。首先这个 Municipality 是什么意思呢？ A town, city or district with its own local governments或者指 the group of officials who govern it， 既可以指有自己独立政府的这么一个城镇、城市或者一个地区，也可以表示这么这个统治它的这么一群官员。结果我们可以表示自治市，有自己政府的这么一个市，或者市政当局都行。那本文中是指市政当局 municipality。那么 naturally 自然而然的想要什么呢 ？secure 不是使安全，而是得到。secure 做及物动词是。Obtain something, sometimes with difficulty. 得到某个东西有时候是有困难的。就是搞定了这么一个东西，得到了，稳稳当当得到手中。比如说 ,We'll need to secure a bank loan. 我们先需要搞定一份银行的贷款，就是得到，比较费力的去得到。They've secured government backing for the project. 他们现在就搞定了政府对于这个项目的支持。这个 secure 不是得到。那么当然我们这个市政当局很自然想得到这露营者的 site fee， 就露营费以及其他的一些购物行为 custom。 在这注意是不可数名词，就 regular purchases from a tradesman shop etc， 就经常的向一个商人或一个商店来购物来买东西，就是翻译成经常向某商人或商店等购物或者是汇顾。那这个翻译成汇顾呢也行，我们看一些例子啊。We would like to have your custom. 我们欢迎您经常来惠顾，就是您经常到这买东西这个行为 custom 不可数名词。再比如说 We've lost a lot of custom since our prices went up. 自从我们的价格上涨之后，我们丧失了很多顾客的生意，就好多人不经常到这来购物了。这个经常来购物行为叫 custom， 顾客就是 customer 就好了。好，这是市政当局，下面描述了警察。Police are wary of itinerants who cannot be traced to a recognized camp boundary or to four walls. 这个警察们 ，police 本身就是复数，不能再加 s 了啊。警察们非常的留心，非常这个去当心那些四处游荡的人。Be wary of， wary 叫这个注意的、当心的、留心的啊。它一般是个 of 搭配。那么 itinerant 就这个四处游荡者，后面加定语从句，它怎么样？他不能够被追踪到一个固定营地，或者这个追踪到有私人住处的这个人，就是这个四处游荡无家可归的人，警察注意，因为他们很可能偷东西、抢劫、犯罪。这个两个 to 都是跟 trace 搭配 ，be traced to 被追踪到这里，那 trace a to b 嘛 ，recognize 叫公认的露营边界就是固定营地，我们大家边界就是这儿，你自个儿说不行，大家公认这个露营边界。boundary 是边界的意思。Or to four walls,four walls 表示这个住宅，尤其是私人住宅，有四个墙嘛，就这么一个，跟前面的露营相对仗、相对应。我们看看这个 wary， 什么叫 wary 呢 ？Looking out for possible danger or difficulty， 或者翻译成 cautious， 非常小心，小心那些可能出现的危险或者困难，或者翻译成谨慎的、警惕的，就对可能发生的危险或困难留意的、小心的或者警惕的叫 wary。看一些例子呗。Keep a wary eye on somebody.
密切的注视他。 keep an eye on 本来就表示这个注意或照看， wary 呢就是密切的小心这个家伙，他可能要做坏事。 She was wary of strangers， 他特别警惕陌生人，小心留心陌生人，那就 be wary of。 再比如说 be wary of giving offense， 唯恐冒犯他人，特别当心害怕对他人有所冒犯，这是 be wary of 这个搭配。警方在乎那些，非常关注那些，警惕那些四处游荡的 itinerant， 在生词中讲过了。怎么样呢？他不能够被追踪到一个固定营地或者一个固定住处。这个来自 trace 后面跟 to 搭配，本文中被动吗？主动是 trace somebody or something to something， 就 to find or discover somebody or something by looking carefully for them or for it， 通过仔细的寻找而发现这个某人某物，就追踪到了那儿，他的大本营在这个地方，追踪到了。你比如说 We finally trace him to an address in Chicago， 我们最终追踪到了，发现他在芝加哥的一个地址，找到他了，他的老窝在这个地方。还有这个 four walls， 它这个在口语中用的比较多的一个 spoken， 就是个 spoken language， 一个口语。这四面墙是什么意思呢？ The room that you are inespecially considered as a private place， 就是你住在里面的这个房间尤其被认为是一个私人的这个住处。 The four walls 有私人住处就行了。也看一个例子吧。 I don't want anything repeated outside these four walls， 我不想在我的住处之外任何这个东西被重复一遍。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东西要这个要 confidential， 有保密，在我的住宅之外可不能走漏风声，就是在我出了这个屋子就不能再说了，就这个意思。那 four walls 住处。作者说这最但是很可能这最终还得依赖于露营者自身。他说 But most probably it will all depend upon campers themselves. How many heat fires they cause? How many litter they leave? In short, whether or not they wholly alienate landowners and those who live in the countryside. But 但是Most probably 很有可能，这就状语了。这个事儿完全依赖于 depend on 或 depend upon 更正式。露营者自己加个冒号解释为什么呢？他说他们究竟引起了多少的萤火，他们究竟留下了多少的垃圾。 litter 表示垃圾，不可数名词，尤其表示扔在公共场所的垃圾 litter。这个用的准。 in short 状语简言之，就是否他们完全使这个土地拥有者讨厌他们。这个 alienate 我们讲了吗？使反目，使讨厌，使后者不再支持前者。就是他使这土地拥有者讨厌他们，或者是那些什么呢？那些住在乡下的人讨厌他们。who 引导定语从句，修饰前面那个 those。这里面有个生词，就是 his。在哪里呢？这里。How many his fine？ 这个 his 是什么呢？就是这个荒野荒地，就是 his fine 就野火嘛，对吧？就 area of flat uncultivated land， especially when covered with shrubs 或者翻 moorland， 这么一块平坦的未经开垦的土地，尤其被灌木覆盖，或者翻 moorland 就荒野了，荒地荒野，灌木丛生，未经开垦的地方叫 his。 那 his fine 就野火就好了。好，最后一句话。Only good scouting is likely to preserve the freedoms so dear to the heart of the eternal boy scout. 只有那些良好的童子军活动 ,scouting 就童子军活动，童子军是一会儿我们会介绍这个背景。他才有可能保留这些自由。什么自由呢？后置语 so dear 一直到句末是形容词短语的后置语。就这个让那些永远的童子军所真心所热爱的那些自由。为什么保护这个自由呢？童子军行得正走得端，规规矩矩，在哪个地方不偷偷摸摸，也不偷东西，也不给别人留下麻烦，所以他们在各个地方都欢迎。就说如果露营者都像童子军那样去做事情的话，那么他们就永远拥有这个自由，在各个地方当地人不会排斥而会欢迎。他们毕竟来消费吗？能赚钱吗？那你到处引起野火，到处扔垃圾扔垃圾，当然我们就讨厌，就这个意思。这里边我们看看背景吧。就是这个 scouting， scouting 不可数名词，表示 the activities that scouts take part in
童子军参与的这个活动叫童子军活动 Scouting， 注意不可数名词。然后 The Eternal Boy Scouts， 先看看 Eternal， Eternal 简单就是 without beginning or end， 没有开始也没有结束，那 lasting or existing forever， 永远都存在或持续的，永久的，永恒的，不朽的，没有始没有终的，叫 Eternal。 The Eternal God 就是上帝，就永远不朽的上帝。那 Eternal Life， 永生，永远也不死，永远存在。那 Eternal Love， 永恒的爱，这是 Eternal。 那本文中是永远的童子军 The Eternal Boy Scout。 什么叫 Boy Scout 呢？最后看一看 A member of a worldwide organization of young men and boys founded in England in 1908 for character development and citizenship training。 就是这个童子军呢，是指一个组织的一个成员。什么组织呢？是年轻的小伙子和男孩子组成一个组织的一个成员。这个组织是在1908年在英国成立的一个组织，它的成立是为了性格的发展和公民意识的培养，就是童子军嘛。1908年在英国成立的世界性的一个少男或者男孩组织的这个这么一个成里面的上一个成员叫 Boy Scout， 目的是进行性格发展或者品德方面的一个训练，就成为一个公民嘛，我们必备的那些品德。这个就是说，如果大家都像童子军那样去做事情的话，去行为举止的话，那会永远拥有这个童子军的自由。好，这是47课，这也是我们在第四册里的硬骨头，篇幅非常长，里面细节非常的繁琐，希望大家把我们这个视频呢多看几遍，好多一些这个书后的这个搭配，在课文中的搭配把它记一记，然后用李老师的方法这个说的方法都复习完之后，看能不能用我们后边的这个课文把它默回去，默一句跟课文对一句，看看究竟哪些地方不一样，究竟是我们写错了还是听课不仔细。好，第47课重要文章跟老师就看到这里。